今天收到一块女富婆女粉丝寄来的百达翡丽来维修，表径有明显的磨损，最主要的问题是自动陀转动的时候会蹭到机芯的甲板，看上面已经有了划伤。一般这种情况都是自动陀中间的轴承变形导致的。我们来检测下走时，走势不错，没必要做保养。和我预想中的一样，轴承上有轻微的形变，需要用到压钻工具给它处理一下。问题解决，但不着急装回去，因为表壳上有很多的划痕，这毕竟是女生的表，表主要求我翻新打磨一下。为了方便一块打磨，我们把表径先取下来。现在这块表已经维修完成，自动陀的转动恢复了顺畅，表径更换，表壳翻新，整体焕然一新。关注我。